二门欢迎见。你的多少钱？很好吃。你的多少钱？我可以看一下吗？49元。啊？49元。49元哦，那很划算吗？对啊，很划算的。为什么很划算？而且还可以拿到1元，可是1元没够。啊，因为找回1元，所以很划算，是不是？而且那个大鼻孔在那里。哦。
你先带着回去，我再帮你拿。排队的那个。你说你买了什么？32块的小熊饼干。放在屁股后面。28块的酥卡，是铁罐的。你先买了三样东西哦，好棒哦。好，来，怎么塞进去？这样。